到国内讲到纸板业，真侪人会想到高雄无林山区。不过论证来讲，产寮的大冈山、生态园区附近也是纸板业重要的生态地。不过有一挂民众为着要看纸板业，煞是用手去摇树啊。农业局是呼吁民众用目睭看就好，莫去影响生态。小纸板业伫山那来飞过来飞过去，那讲到高雄的纸板业，真侪人会想到无林。不过产寮的大冈山生态园区。观音峡谷迄脚头，最近纸板店也做甲袂算滴。附近一丛开花的黄目子树，都有几千只。小紫斑蝶它是低海拔，特别它是平地的蝴蝶，栖息地大部分都已经消失，变了盖房子跟农田。那大冈山它是台湾仅存的一个类似平地的森林，是它仅存的栖息地。小紫斑蝶是台湾紫斑蝶内底体型上细。主要分布在南部低海拔山区，正式中有一个白色斑点，是熊尾蛙鱼食。研究也几廿年的张家良已经注意大冈山真久，知影小只斑点爆发，嘛走来勘查，煞看到有人为着看野的，直直咧摇动树身。欢迎民众最近可以把握时机去观赏，但千万不要摇晃跟攀折树木，不要喷洒农药，不要干扰捕捉蝴蝶，让我们每年都能够再见到这些美丽的一个昆虫。有要保护蝴蝶生态。将高粱含行动艺术家林丽晶制作告示牌挂伫树顶，纸板蝶为着生态隔冬这因素，伫岛内长途迁徙。今年纸板蝶大爆发，岛内含农业局嘛提醒民众，唔通甲因搅了，或者美丽的贵客会当安心踮咧遮生态。记者综合报道。